GPA 就没错了，所以像这一题好了，如果我要比对的话，当然第一个先插入一个程序叫班级，那我们一样嘛，反正你就写那个之前写过的嘛 for、哦、i 等于第几列呢，我要查的范围第二列到第十二列嘛、哦、这个应该没问题啦，你看这个慢慢打都可以，程式真的不多。那做什么呢？如果、哦、哪一个呢 sales 储存格里面的 i 列的 a 栏、哦、我一个一个去比对嘛、哦、如果等于什么呢，等于那个 h2 的那个储存格的资料，那我就 range 的 h2、哦、如果这两个相 match 的话，你再做什么呢，那就帮我把资料 call 过去，那先把 end if 先把它、输入、哦、那 call 怎么 call 特别注意哦，一样把后面程式的话一定是后面 call 到前面去，所以我们希望把同一列的 b 栏 call 到它的 g，好，所以 B 到 G C 到 H 好，然后 D 到 I E 到 J， 所以对应关系知道之后的话，那我们就把什么呢，哎，特别重要，写到哪边，那写的话呢就放在前面的话，就是那我要放的话一定是 K， 那 K 目前我没有初始值，所以待会设一个等于5好了，然后哪一个呢，这个是 G 栏等于什么呢，等于那个B 栏的部分、啊、B 栏其实你可以从上面复制下来，这样比较快一点，这个、哦、把它复制过来，那这边改成 B 就可以了，意思就是说呢，跟 A 同一栏的、同一列的 B 栏放在这边，那以此类推啦、哦、就 G 那 Ctrl C 嘛、哦欸、一二总共四个嘛、哦、所以说 G 然后 H、哦、所以以此类推，你就把这个 H 然后这边改成 I，好，那以此类推 ，H I J， 那这边的话就 B C D E 哈，所以后面的东西就会被 call 到前面去，复制过去 D E， 那 后面记得就 K 等于 K 加一。那另外要跟他讲一下说，哎，我要从放的位置是 K 等于5，因为我要从第5列开始放 ，OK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就写完了。我们来试一下这边的话哈。那不过可能会需要什么先跑一下，但你这边可能要多一个按钮了哈，这个可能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按钮，不过有同学说老师那可不可以不要按钮啊，可以每次都要调一下然后就按一下，感觉好像多一个步骤哈，不过至少按一下，哎，有了，有没有二班，但是你会发现哦，三班它有跳动，可是我有个问题哦，有没有，你点一下一班，它二班因为里面资料没清空，所以、哦、它会变成怎么样，二班好像只有几个，一个两个两个，所以它变成说底下没，所以记得、哦、你要在这个上面、哦、可能要多写一行，就是说呢，当执行之前先把这个范围里面的资料先把它做清空的动作，所以 range、哦、也许你就是把这个里面的什么呢G5、哦、到哪一个呢， G5 到 J 的假设全部好了，12好了，反正多一点、哦、把它清空，点 clear contents CL， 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可以怎么样，先清空再执行，哎，有没有留下两个，这个三班就三个，一班哎就比较多、哦、但是呢就同学说老师这个有点麻烦，最后还要按一下，好像有点嘛，不过我觉得倒还好啦、哦啊、但是如果你强烈觉得说这个东西不方便的话，那你可以把什么呢，程式写在 list workbook 里面的什么，哎，这个工作部物件里面的有一个叫 workbook、更正一下，不是 workbook、哦、不是，因为我要写在这一个工作表，所以应该是写在工作表物件哦。哦，工作表现在是序着一嘛，刮胡序着一，里面有一个叫 worksheet， 那 worksheet 里面有一个事件、啊、事件驱动嘛，就是当这个工作表它有 change 的时候会触发，所以前面是这个工作表物件，指的是这个序着一，里面有 change 的话、啊、底下这个 selection change 可以拿掉，它会用 target 告诉你哪一个变动，那你可以判断一下，如果你那个变动的那个
target 的这个变动那个 的什么呢的 address， 它的位置、哦、如果是等于什么呢，假如说这个是 H2 的话，那你可以打一个 H 啊，记得要用那个绝对位置，所以这个要锁一下。如果它变动的是 H2 的话，那我就怎么样呢，就先打 endf、哦、就把那个就是执行一下这个按钮动作，然后我可以什么 call、哦、最后的话呢可以把这个 call 什么把那个班级执行一下，哎，这样子的话就 OK 了。那也就是说特别注意啊，这边只有 H2 才会呼叫、哦、那其他就不会哦。 OK， 那我们试一下，基本上如果你把按钮拿掉，我们 change 它，如果当这个工作表物件里面的什么呢这个 H2 变动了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它的 address 啊、哦、H2， 所以它会进到里面去呼叫那个班级，所以班级的话就跑一下，哎，然后这边把它执行好了，好，所以利用这个方式的话呢，哦，我们就可以不需要按钮了，有没有？哎，按一下，按一下，自动就执行了，好，那、啊、其实这样就写完了啦，等同就是说。如果你之前、哦、用那个函数的方法来做、哦、真的还没做完，之前光讲那个函数我讲好久，后来发现、哦、同学说干脆就直接用 VBA 算了，哎，这也道理了、哦、所以这部分的话请各位试一下、哦、最后的话一先建一个班级，那这个程式云端上有，二的话呢记得哦，指的是这个工作表里面的一个事件 change 哦，那他会告诉你就是用 target 这个引述物件、哦、告诉你说啊哪一个位置变动，如果是 H2 的话才去呼叫那个班级，这样就 OK 了，画面就还给各位、哦、那今天的话呢、哦、我们就先讲到那个326、哦、班级查询，那这个例子其实是还蛮好的例子，就是说如果你用那个内建的函数呢要做完这些事情、哦、真的不容易，真的是太辛苦了，而且太容易出错了。那如果你用 VBA 相较起来，我觉得反而很平铺直叙，可以畅所欲言，而且你要写几行就写几行，相较起来我感觉好像比较简单一些些了，所以这个当然在比较之下还可以把 VBA 好好学，以后复杂的事情真的就交给那个就是VBA 就 OK 了、哦、那今天先把这一题讲、啊、后面的话还有几题练习题、哦、那我们下一个礼拜、哦、最后一周，所以下个礼拜也许、哦、会抽大概会再抓几题、哦、我觉得比较有代表性的题目啦、啊、如果说假如你有、特别需求想要多了解哪一题的话、啊、也许你再看用什么方式再跟我知道啦、哦、OK， 那今天的话就先到这里、哦。